台湾人有我尔注重食食，为咱常听到的食饭皇帝大，就会当知影。另外，咱台语嘛有讲到，第一食、第二清、第三看风景、第四趁钱就来用。为一寡俗语话当中，拢会当体会到台湾人对食的重视。阮讲到台湾的历史，400年前荷西，过来是郑成功迄个时代，过来阁有清朝人嘛来，过来是日本时代嘛，日本时代过来国民政府来。到即马阮阁有足侪新住民，阁侪外籍移工，所以讲足侪东南亚南岛语族的元素嘛拉做伙。食食对咱来讲，若是连接到咱对身躯边的人、甲事物，甚至是对土地情感也具支持，佫较是会当表现出台湾文化的重要因素。你若是对饮食文化来看就会发现讲台湾菜嘛有足侪特别的所在。风土会影响到一个所在的菜。风土是啥物呢？你在地土产，有在地文化拢会影响到阮安怎做菜。台湾因为地理环境甲特别的历史，所以台湾的食食百款嘛是世界出名。有当时咱嘛会当食到无同所在的特色，全部揽做一伙台湾款外国料理。好食佮多变化，只要你想得到的，差不多拢会当伫台湾食到。这就是台湾食食的特色。今仔日咱要来开讲台湾人是安怎食，也佮有台湾食食的历史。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这是台湾款，我是主持人嘉豪。咱台语定定讲，这食饭皇帝大，代表讲这食饭真重要。而且讲一句话讲到，讲到做烧台烧锅，讲到食也着精破遐。就大家讲，咱台湾人食物件是一件非常重要的代志。而且不管是什么款的场合啦，是讲嫁娶新明生拢爱办到，甚至是一个丧事到背后也爱办到，大家做伙来食饭。介绍讲任何的代志呢，只要伫咧饭桌顶头，拢会当甲完全解决。今日要讲台湾食唔对哦，是要来讲台湾食的历史。头起先要来欢迎就是咱的中建院台湾史研究所的洪家英老师，老师你好。观众朋友大家平安，大家好。第二位要邀请的，伊是一位作家、记者，甚至是文史的研究者。咱欢迎咱的周明忠周老师，老师你好。大家好。台湾有一项真特殊的迄个物件，叫做鱼翅羹。这鱼翅羹的汤头会当讲是真复杂，内面的料嘛真济。比如讲有的讲伊内面有海产，无定一开始伊爱先用这个番姜迄个姜母去甲伊压味。甚至讲这汤头爱蘸有迄个蒜头爱甲伊就是剁幼落去芡芳咸椒落去芡芳安尼。落尾再啦，比如讲什么人参啦或者竹笋啦，拢甲伊拍死了后呢，个汤头爱用柴鱼做底。落尾呢，佮淋一寡醋，佮也一个盐水，这就变讲咱台湾上界特色的迄个羹迄羹内面足侪料。为什么这个羹会这么侪料？听讲这个物件的来源拢是对世界各国来到这个所在。因为咱台湾的这个岛本来就有一个咱的物产足丰富的所在过来为历史来看咱有原住民过历来遮济，比如讲咱荷兰、西班牙过来咱的清朝的迄个华人过咱的日本人，你较即嘛有遮济无共款的族群
伊来台湾食吼，啊伊拢为因迄个所在因的好食的物吼，吼啊淘来咱台湾，哦，所以你拄话讲鱼子鸡，哦，你拄话讲茶鱼，这茶鱼这就是标准的是属于日本的物啊吼，啊伊就加入咱食的鱼子鸡内底的汤头，啊伊就较鲜甲袂剩，咱骨肉骨来也较油安尼。呀，老师就是讲，咱这个食的文化，迄个历史哦，要安怎家己看讲这个物件是要安怎是对倒来的。我甲大家观众讲，我食是无啥会使，因为阮做田出身的，所以阮食物件用好，用好的，用好吼。啊，我是拄啊含迄个茶楼出去哦，茶楼做含海钓吼，啊，才都开始讲究食。啊好，那基本上我是讲，咱来讲迄个食甲色，吼食甲色拢性也，对无？啊，就讲，那要看咱台湾过去历史，咱袂使干那讲伟大人物，哦，因的政治作为。啊，咱以前到底食什么物件？譬如沿海的人食什么物件？啊，阮靠山人食什么物件？啊，种其他南部会较爱食甜，啊，阮会较爱食正的啥呢？啊，所以当然这拢是安怎？无共款的所在的人来，啊，都开始大家逐步共款，再互相影响，啊，再变。大家所在的特色，啊，所以特色人看移民啊，种只人民到底什么人，啊，有外口人入来，哦，啊入来了含原乡无共款，啊，来就这过程中间，你看出历史的发展，看历史的趣味的所在，呀，安尼我想要先来请教到咱的周老师啊，就讲吼，咱台湾是一个海岛型的国家吼，啊，真侪款世界各国的人拢来到台湾这个所在，啊，因将因的生活习惯来到这个所在，早来到这个所在，留伫咱台湾。因为安尼像咱台湾吼，英国比如讲有荷兰人吼，迄个西班牙人来到这个所在，啊，因为什么物件是留伫咱台湾的？因为荷兰甲西班牙因伫咱台湾的时间较短，啊来人数嘛真少，吼。啊，因主要是哦，因为因拢是用迄个时阵吼，你讲尤其西班牙人，伊是为迄个米酒的物啊吼，吼，因的米酒的是种迄个，伊讲因的农作物吼，米酒啊摕转去欧洲，啊，佮摕转来东南亚甲咱台湾食，所以咱即马食着足济米啊吼，就是你拄仔讲的香蕉啊，这是米酒的哦，吼，咱讲的迄个番麦米酒的哦，吼，咱讲食迄个咱讲马铃薯米酒的。足济吼，你讲咱食迄托马多米酒的，足济拢是啊！你伊那时阵吼，就透过因西班牙迄个哦，嘛带来咱台湾了咧。哦，比如讲咱食迄个荷兰豆吼，迄个是荷兰，你看面啊，知影是荷兰人带来的，因为迄个荷兰豆，伊华语叫做豌豆啦吼，迄是较早迄个芳村内底，另外爱炸一寡菜吼。食的菜，啊有会搭的吼，有两种，啊搭的就是要食之前爱泡水，泡软吼，因为你坐厝爱食菜，无你吼是讲即讲对身体欠迄个维他命 C 嘛吼，啊嘛有你若有较大的阵吼，因为所在就在蒸迄个吼，蒸迄个荷兰豆，吼伊发出来，吼啊迄个说讲你若较好嘅人坐阵坐较好嘅位吼，啊你有法度食到新鲜的菜啊。咱外来的文化真济吼，包括荷兰时代，有人你知因来坐船一定要有青菜，所以讲荷兰豆。吼，啊，毋是干荷兰豆尔，因包括维他命吼，咱会种咧啥？会食迄个桔啊，番茄啊，哦，足细粒迄种番茄啊吼。啊，所以你看是讲，咱台就开始种，啊，开始毋知啥，种了了啊，各种料理无共的，慢慢拢用入来。吼。啊，所以你历史来去慢慢来去注意去看哦。有当奇怪，足侪物件可能本来是当原住民无的，啊是讲这个中国这边无的，啊咱大家慢慢发展出来，啊甚至可能就是今仔日才开始发扬光大。其中我做记者咧啦吼，因为伫迄个荷兰甲西班牙，大家爱基督教嘛，爱食迄个圣餐，阮爱啉葡萄酒，哦，啊你知葡萄酒无可能外销，伊来家己种，葡萄酒你啥算？是迄个啥，毋是用迄个啥糊的，毋是装料，啊，所以一般拢是拢在地做啦。这真侪物件本来中国应该是无的，啊，咱台湾才开始悟出来。哦，啊，所以比如讲真侪会当，互历史研究的人，还是文化研究的人，开时间去研究，啊，这慢慢去拓开。因为亲到咱台湾啊，或是讲有经过这日本时代，所以受到这日本的影响更较大。安尼老师安尼受到日本影响，才会食米。对啊，我拄则讲到迄款炒鱼口味的汤头以外，还佫有其他的无？
因为咱日本伫咱台湾统治台湾50年嘛吼，啊日本一个较特别的所在吼，因除了讲因有摕着因咱讲日本料理吼，因叫做和食吼，啊因嘛有西洋的物啊，因叫做洋食吼，就是因有，所以讲比如讲因咱即马食日本的物啊，来讲沙西米啦，一寡寿司啦吼，足济吼，哦因留落来，啊因嘛有为迄个西洋的出入来吼，譬如讲咱的红茶、咖啡吼，咱的迄个冰淇淋，吼，这拢是迄个是日本都摕入咱台湾啦。哦，刨冰嘛是日本引入来安尼。哦，我想讲刨冰是台湾本地这料，就是南方做的是台湾味的。当然，咱台湾的比伊较丰富。哎，你若食个日本的刨冰哦，你会感觉伊较简单安尼，因为伊咧色拢是用泥色的物啊哦，简单安尼。咱台湾的刨冰是够厉害哦，那所有物啊拢会在坑做伙安尼吼。啊，尤其咱台湾较早。你讲较早日本人多来时吼，因为咱台湾向无边角嘛吼，边角是尾啊，甲有法度用冷冻甲边角。迄阵上头是日本多来时吼，咱台湾人若有的人，比如较好嘅人要食刨冰吼，迄是为边角为日本人载过来，用船啊咧载过来。这是真著名历史安尼。啊，所以其实讲到食吼，咱看到规个吼历史的变动、生活变动，还有文化一个变动。咱头拄则讲到这个荷兰、西班牙、日本，还个中国。上重要，佫一个吼，就是讲吼，迄个对着迄个国民政府了后，来到台湾这个所在吼，将中国各每一个省份伊遐特殊的这菜色吼，拢载来到台湾。真侪人吼，拢靠这吼开足侪迄款因家乡菜迄餐厅吼。听讲哦，这内面其中嘛有真侪美角哦。是，我感觉这吼，你来讲，咱来讲先讲，你讲点心哦，咱讲点心嘛，你讲小吃啦吼。你这一寡移民的，你若去一个所在吼。普通你去个所在，啊，你譬如讲你要哪靠什么生活？啊，有诶，伊拢想去卖因家乡的物啊。我细汉就听人去街人去卖哦，山东馒头，迄种开始这个物啊。哦，因为来咱台湾，啊，有开始人卖，阮家人真係卖水饺，因为家人真侪山东人吼，啊，就水饺安尼，啊，做去卖安尼，啊卖开始有迄个种จัก迄个。迄个咱讲烧饼油条啦，吼，对，馒头吼，这开始拢出来安尼吼。啊，过来是你讲就是甲，你讲什么菜哦，是什么四川菜啦，是讲什么较好的江浙菜吼。迄大部分拢是，伊讲是因为较早因咧入来咱台湾遮吼，有诶真侪人，比如讲因咧本来就有钱啊，尾来敢加有，迄种讲法啦吼，因为家道中落吼，啊出来迄个家庭诶迄个厨师吼，啊怎啊家己落去开店，去开餐厅，吼，所以就为因咧伊迄个县嘅料理吼，啊就留在咱台湾。啊，因为咱台湾现在个经济较好去发展嘛吼，啊，若有人食，啊，伊来愈做愈好，愈做愈好吼，啊，就变成咱台湾，哦，即个遮县嘅所在有中国较侪县嘅菜，咱台湾拢有。啊，佫一点来讲是讲咱台湾，因为咱台湾较早拢是食米的嘛，因为咱产米嘛，咱虽然嘛会使种迄个米啊，毋过真少安尼吼，咱主要拢是食米。啊，像咱甲即马食米甲食米甲食饭嘅人其实。食米甲食面的人其实差无偌济呢。对。咱有段时间讲，啊，咱来食饭甲会饱，啊若食面甲袂饱，我安尼讲嘛吼。啊，像咱台湾即摆是较侪人食面吼，迄嘛是甲伊咧，因为就是像伊迄阵战后因咧人过来吼，啊，伊有遮侪北方的因都食面的人，啊，佮迄个时间吼，拄咱政府吼，敢若世界是美国的因的迄个小麦吼，就讲。生产伤济安尼吼，啊去全世界拢去推销吼，啊去做米粉无啊，有啲较早是讲定来送嘛，有来送咱米粉嘛吼，啊所以迄阵阵啊咱台湾讲，因为知影讲咱若是要外销吼，因为米较贵，较好价，啊咱就米甲做外销，啊买了米粉入来，吼啊就政府就鼓励讲啊，恁大家爱食面啦吼，伊讲是面真营养的，为是你家己现在慢慢学袂讲吼，伊讲这食面的人食较老啦吼，来讲安尼吼。啊，就鼓励咱大家食面。啊，个我拄仔讲，伊咧有真侪，就是讲外省人嘅北方嘅食面嘅人哦。啊，个面就合作伙哦，哦，咱台湾食面嘅人愈来愈济安尼。大家即马挑一半食面甲食米嘅人。啊，讲到即马这社会潮流伫咧改变吼，网络愈来愈发达吼，特别是夜市啊。这夜市啊，会当讲的迄杯物件是有影是百款的。老师，这个夜市啊，伊为虾米会当卖物件遐尼爱多元呢？
近年来迄个咱在食泰国还是越南面啊吼，我感觉是讲有两种迄种影响吼。咱较早无咧习惯哦，比如讲咱食生咱拢用醋嘛吼，伊用新鲜的柠檬安尼，啊我感觉足好食的，吼伊的牛肉面，吼这个跟柠檬汁放落去吼，我足好食的，所以我像我来学的，我跟人做的，你若讲去洗迄个黄瓜啊吼，那个用醋嘛，因为我若用柠檬落去。哦，迄味加较新鲜的芳味才真好安尼。哦，啊，个第二种就是讲，咱像咱食润饼哦，咱皮拢是迄落，咱迄是米做的嘛吼，所以伊是无透明的哦。啊，伊是用米做的哦。哦，伊讲越南迄落，越南伊个梗嘛吼，透明的我足水的。你个包起来，你看到菜，看到虾啊，吼，看到肉咧，真水安尼吼。因为我是讲即摆，像咱我拄仔讲咱条是。做过愈来愈侪吼，啊面嘛拢会增加，啊变较足丰富安尼。对，所以其实台湾是一个多元包容一个社会吼，所以不管你是食的啥物物件吼，伫咱台湾文化拢会当看到。亲像拄仔讲到迄个菜市啊、夜市啊吼，真侪流行的物件，今仔日电视报，明仔载伫咧夜市啊、菜市啊就会当出现，甚至呢，这生意人会当动头壳。发挥家己的创意，创造一种新的菜色。那讲到咱的台湾菜，要讲到这食的历史吼，也会讲到这食补。究竟食苦，敢真正会当当作是食补？敢讲这煲汤全部拢是苦的咧？咱小休困一下，卡电话继续来讲。讲到食物件，咱台湾人会当讲是内行的啦，吼。讲到要食物件，拄仔讲到这个补汤的部分，热天时啊会当补，甲你凉补；啊，若寒天时啊也会当食补。不管你是要食这个摇头摆粿，或者是十全大补汤，炖一个麻油鸡，这种会当补你的身体。也讲到这个食补的时阵啊，真侪拢爱使用到这个汉药的部分，甚至到这个草药啊。要来请教到咱的洪老师啊，就是咱台湾人食补使用这个药草的这个部分，入去你的煲汤，这历史有偌久啊？我想这可能含东亚文化，特别是讲较在中国大陆因这边吼，迄个你中国因这几千年的历史对无？慢慢发展出来，慢慢发展出来。比如讲北方因较注重针菇，啊，咱这个较南方的注重讲药草，为学者安尼研究。啊，所以咱台湾当迄种药草有的已经变正式汉药药方。但是有的无变成民间的药方、秘方，吼啊，所以咱台湾基本上会真侪啥，迄个种汉方还是讲汉文化，我从基本上足侪拢是在千年来迄种东亚还是中国遐个文化受的影响，这不可否认啦，吼啊，所以我想咱各台湾来了，可能有咱的民间的食法，还有咱的新款的看新的物件，应该是有啦，啊，到现在我就可能估哩袂出来。哦，所以讲这个补基本上的主要应该是东亚，哦，你看，一补连韩国、越南、奥基奥拢有啊。对。啊，其实咱台湾的迄个除了食迄个汉药吼，就是家己入去炖煲汤了。其实台湾有真侪品种，咁咩高尾草鸡啦，吼山葡萄啊、牛奶煲啦，吼真侪这。牛奶煲。对，就是这个草药啊，吼，有诶拍干哦，迄个树头定定啊，毒毒的，其实拢会当炖汤吼，叫做迄煲汤讲个。当大人上爱就是一定爱食这味的。我感觉咱上基本的吼，就是麻油。哦，你看咱麻油就拌嘛吼，麻油啊甲姜，啊甲咱台特殊的米，台湾的米酒啊红皮米酒。因为这三个合作的哦，哦，你到鸡到油到鸭，全部拢这样。对，那都上最基本的补。对，啊，其实台湾上简单的补就是干那迄落鸳鸯肝吧，啊，迄个煮迄个甜的迄个米酒，甲迄个米糕做伙蓝蓝毛。人讲寒天吼，来讲食安尼简单嘛，算是种食补啦。咱这个食着时的物件吼，台语有一句话讲哦，迄个哦，秋过白露用，较毒过饭时前。啊，伫咧迄个着的迄个季节爱食迄物件，有哪几种啊？这个到即摆其实都已经拍破咱知吼。譬如讲咱即摆。食点物啊，规年汤天拢去种啊！哎，对。所以你拄仔讲，迄个，来讲嘛会讲6月用较大饭之种，就是讲说讲迄，你讲用菜哦，可能是迄两阵爱春天啊阵做到食，啊若愈过愈较无好去安尼吼。这是若是古早嘛就可能，就是讲伊，咱上个食是讲
对讲伊对伊讲伊盛产的时阵才上好啦。对。啊，可能台湾的迄个天气吼，可能嘛有甲因中国有小可无共。你通看电话，因为咱台湾有热带吼，所以比如你讲往来咱台湾。规年冬天拢去种咧，冬天嘛种会着，因为迄个所在热带食会着安尼。咱台湾人吼，哦，真侪款云南料理，吼啊泰式料理、日本式料理，啊事实上吼，有真侪迄个像阮迄越南的迄个同学来到台湾，感觉讲迄个越南的料理已经无因亲像伊迄个故乡的口味，也包含我吼去到东南亚去到柬埔寨吼，听讲哦，这就是伊迄个国家迄个料理，颠倒我唔敢食，比讲迄气味，但係我台湾食的无共款。为什么台湾会出现这款的情形呢？每一所在有因个特别爱口味嘛吼，比如我虽然甲摕入来，啊，比如多讲 mayonnaise， 咱台湾来甲透糖啊咧，哦，啊，就拢自然有这种改变，我是感觉讲真自然啦，所以基本上拢会加做台式日本料理。这真正你看，包括你看咱台湾连坑师傅啦，坑师傅去中国卖物件，啊，伊嘛将咱台湾的面，咱台湾最爱食的泡面，伫中国就卖下，所以来个叫人来试，哦，啊，所以试到变了云南面，咱食的佫不习惯，啊，这本来怎啦？食物你要引进入来，要个大家一般拢会当食。料拢爱搁爱少炒啦，爱少炒。不过看有人感觉食日本料理爱安怎，但是迄个啥，老实讲，我是感觉我较爱食日本料理啊。去日本食日本较正常，咱台湾的日本料理怪怪。啊，所以唔知讲这真奇怪啦。食物到一个所在拢会变化，拢会变化。迄早个文化，无可能讲一个所在。啊，比如包括咱讲土耳其啊，头年去着，土耳其吼，因迄种烧肉对无？我是嘛有拢个变化，因为料因素。吼，迄烹料啊，啥有诶无法做完全，啊都要用咱台湾的。包括比如做泡菜对无？泡菜嘛是安尼，人到韩国去啊，可是后来我嘛是无迄个韩国诶咸姜买无，用台湾的。咱韩国泡菜较甜啊咧，咱台湾做甜啊咧。我袂使举一个例啦吼，譬如讲，阮家人的庙口吼，有一档叫做豆签鸡，吼，你知咱若是讲豆签的意思是讲，咱用米吼做米粉嘛吼，啊米做米条一条咧吼，啊迄种豆啊，就迄种叫米豆吼，伊嘛做一支的，敢若抽签的签嘛吼，啊要时就甲落去沙咧吼，迄叫豆签，啊豆签伊若甲米来比较，你讲伊咧，互你指甲骨拢袂烂，吼，啊，佫有豆仔味的香，吼，啊，这是其咱讲的泉州的红葵伊的特产，吼，啊，你若你知红葵吼，伊无靠海嘛，吼，所以因其遐因食的迄落豆签吼，伊拢是甲迄落菜龟做伙煮安尼，好，啊，这个面什么突然咱台湾了吼，比如讲伊什么家人。阮家人开店吼，甲早阮家人的红葵人来家人庙口开店，伊就讲我来家人了吼，我就袂过更菜龟啊，家人海产啊，我就更花枝、更虾仁、更蚵仔落去，啊，这个豆签鸡就是甲变弄一种海产鸡做法，啊，就是咱台湾自然的会变到这款的情形安尼，啊，我是感觉真趣味安尼。对，因为所有的迄个文化吼，到一个所在了，一定会经过着迄个在地化这个过程。在地化，要用于在地化的食材。对。你包括跟料，你看迄食料、食材，食材你无法度，无法度弄一直空运来，你家己改变啊。对。那讲到迄个食补吼，咱是一集无法度完全甲伊讲透机。不过讲到迄个食补，咱拄则有讲到一个猪肝吼，一个本草纲目内面有讲到这个猪肝，甚至会当提出做药材。那后一段要听两位老师来甲咱分享讲咱台湾食猪肝的故事，咱先休困一下。虽然伫台湾这块小小的岛屿，各地头食食的习惯、做法甲讲法嘛，拢有无共的所在。这是下港粽，啊，这是北部粽。啊，下港粽伊就是用水撒的青米白，啊，才撒才起来，这就是下港粽，伊会较烂。啊，这北部粽伊是敢若油饭，啊，伊是饭互吹互熟，啊，落去搅，啊，就变北部粽。所以肉粽哦是有法度代表咱台湾一个食物啦。
除了肉粽以外，大家爱食的萝卜饭甲肉燥饭，又搁有啥物无共款呢？咱北部的萝卜饭甲南部的肉燥饭上大的无共，就是咱北部的萝卜饭，伊就是肥的所在较侪，啊瘦的所在较少。啊，南部的肉燥饭就是用迄碎的肉块炒出来的那个绞肉。北部拢是用番薯粉包白肉丸，北部用煎的，南部用吹。安尼同款是面线牵鸡掺蚵仔，北台湾就叫面线鸡，南台湾就甲号做面线糊。300-400年前，瑞国外引进的酸野往来，即马嘛会当讲代表台湾啊。台湾人注重食，为台湾人的食食，就会当了解到台湾400年来的历史。若是愈了解到台湾人安怎食，就愈会当了解到台湾无共款的所在。台湾话有一句讲，这腰到少受地瓜骨，这地瓜规地软小小，敢有骨嘞。讲到这地瓜吼，踮咧咱台湾吼食的饮食文化内面吼，有人讲这食地瓜会当补血吼，真侪人讲欠血时阵食地瓜，来请教周老师，咱台湾人食地瓜这历史吼，会当讲有偌长？中医师来讲，伊讲这地瓜的营养吼，所以讲真完全嘞，吼，所以讲什么营养拢有安尼吼。啊，伊个真好食，吼啊，所以自较早就大家拢最爱食地瓜。你看较早地瓜足贵的吼，我看资料，敢上贵的时阵吼，可能超4、50年以前吼。比如讲，伊现在可以讲有一个老师，伊写文章吼，伊报纸刊登吼，伊讲伊迄阵老师一个月薪水是700块台币。伊讲迄阵一副地瓜吼，要300块安尼。300一半呢？一副薪水一半呢？3分之1啦吼，迄个有人地瓜甲洗好的、吹好的安尼吼，所以等于切来食吼，伊讲一副要300块，哦，所以就知讲迄阵这地瓜是足贵，啊，为贵拢你个买无安尼，哦，伊若餐厅会先订去，吼，啊，出来买拢爱切油啊，一味买安尼吼，吼，啊，不是尾啊，开始讲有个人饲猪吼，吼，讲是用为了抗生素，哦啊，讲迄上个地瓜吼，啊，这大家才买唔敢食，哦啊，地瓜怎啊？败价呢？这败价吼，败价为拢送的，咱唔知。哦啊，即马佫足俗的啊！哦，为送为就几十块就贵拢互你安尼吼，变到变无人敢食，所以讲伊这地瓜真趣味安尼哦，为上贵安尼，即马拉到无人要食呢。这都历史。哎，我听讲吼，迄个有人赶是去家生起来，敢生起来，啊，等于讲伊敢等于讲是生食共款。因为咱台湾食即款青物件吼，伊是大概是伫什么时阵开始有迄款青食即个文化？食青是较早啦，迄是古早，比如讲咱的文献有记载讲，咱的原住民吼，我即个食迄种用迄种鹿啊吼，鹿啊干吼，吼啊落去讲盐安尼吼。做糕啦，嘿，落去试嘛，迄是古早的啦。百草糕。啊，你即摆讲咱即摆试这吼。譬如讲，咱叫做一种干，即摆，譬如讲，伊就是地瓜龟附嘛吼，还为了中药材吼，比如讲豆油啥啊，用灌的吼，灌啊规个灌入去，啊，比如以前爱吹过啦，哦，吹过啊，佮来切片啊，真好食呢。为了咱就讲煎地瓜，哦，煎地瓜有可能味仔真伤涩，哦，煎一个啊外口涩啊，啊，不过内底佫小红红安尼，迄上好食时阵。听讲恁家人有一种名产，我迄个时阵哦，我去家人吼教囡仔讲台语的时阵哦，迄个老师有请我食一个物件，吼，迄个切做一片一片了后，看下敢若佫烘过，啊长，伊叫做啥物一句啦，啊，这是物件是安怎来的啦？其实这是日本时代留落来吼，啊，因为家人佫有工厂伫的，所以即变做是一种家人的特产啦吼，啊，家人叫一句啦，啊，其实这那日本的发音吼，伊是叫做七句话，吼，七句话就是竹轮啦，就是讲伊咧较早吼，咱讲鱼酒吼，伊的做法啦吼，鱼酒你若用煎的，咱叫天不啦，吼，你知影嘛吼？对。啊，若是用迄个吹吼，这种叫吹的真水啊，你叫鱼板无？这一边的鱼板嘛吼，咱食火锅更鱼板吼。啊，若是种用烘的吼，迄个叫七句话。啊，是咱叫竹轮的，就是讲伊较早拢有叶讲吼，啊，用个鱼酒甲包喺外口，啊，落去烘，烘了啊，你迄个
德国个抽起来，啊，伊就变一条安尼，啊，切切啊，中空空安尼。啊，阮家人即马佫有迄种味啊，阮叫一句啊，啊，叫伊就读做吉古拉啊，写做吉古拉，啊是叫家人的所有的，你若去食面吼，用迄乌白切吼，啊，家人拢有一条这，啊，伊价钱上俗，比如一条10外块、20块就食会着啊。安尼我继续请教老师吼，就是讲咱台湾这块土地吼，就是讲咱食米的文化吼，会当是讲真济，包含咱即马真济人拢要去食饭。虽然就是咱政府统计讲吼，咱台湾人食台湾米的这个数量是一直咧降低吼。但是不离讲吼，咱台湾这个土地有真济遐产品其实是用米来做的吼。因为为什么讲台湾其实有无共款的迄个米的品种伫台湾？听讲咱台湾上起码就是有2种以上米啦。来讲有3种吼，一种叫做纯米，吼，酱黏的吼，黏的，一种是松松吼，伊叫鲜米，啊，咱即摆讲叫在来米啦吼，有种长长啊、松松安尼吼，啊，佫有一种是伫两个中间的吼，哦，袂伤黏，嘛袂伤松，吼，伊这叫根米，就是咱即摆讲的，咱台湾叫做红来米，吼。啊，咱台湾这3种米拢有。啊，那你若是讲中国，伊南方这边食米的吼，伊敢若拢敢两种的啊，伊敢若煮米啊，甲在来米。啊，日本嘛是2种的啊。伊煮米啊，甲迄个，你讲伊迄个红来米安尼。啊，咱台湾虽然有3种，就影响咱日本时代，日本人来台湾吼，第一，伊感觉咱台湾迄种叫做在来米吼，伤送因食袂惯势。第二，伊讲感觉台湾的米吼，会使一年会使生产两三摆安尼，啊，日本较1摆呀。所以总为日本种的迄个米吼，伫咱台湾试种，啊试种了成功，啊后面叫做红来米，因为咱台湾叫红来仙豆嘛吼，啊销给日本安尼，啊所以咱台湾有3种米，咱即摆食白米饭吼，你若讲古早拢白米饭是拢安尼松松安尼吼，哦，因为你以碗照苦，我去换无米的那个土家去吼，啊咱台湾背后迄种米叫做在来米嘛吼，啊伊就专摕做炊粿。做米粉，哎，点了较好食。哦，所以咱台湾食的白米饭的米，啊，跟咱台湾啲炊粿米是无共款的。安尼我煞来请教就是洪老师，为什么讲咱台湾真侪款风俗文化内面爱有款米制作这制品啊？因为咱人来感觉是好食对无？你咱米有那贵嘛？好食会拜神明，那用米菇啊，种米啥发粿啥有诶无？清朝时代，大家毋是拢往食纯食白米呢？对。拢嘛是安尼米一撮尔吼，啊大部分拢靠啥？靠5谷杂粮哦，包括特别番薯签哦，我讲囡仔时代也咧番薯签甲饭拢难做，我咧番薯签比饭较济。是。哦，所以若用米做，变你要敬神，用米去做物件，看神敢若咱甲中神甲当作较伟大，较大吼。我想应该照民俗诶解说，应该是安尼。啊，讲到咱食饭的这个文化吼，前阵子嘛，迄个非洲 DJ 吼，要走入来台湾，所以有这网友人讲吼，袂当互非洲 DJ 入来台湾，是为着要保护咱台湾的卤肉饭。也讲到这个卤肉饭的这个文化，听讲这个北部吼、南部吼有无共款的讲法。比如讲台南吼，因因台南讲就因的肉燥饭吼，因大家讲因的肉燥饭就是讲敢等于咱北部甲中部迄个卤肉饭啦吼。啊，不过你若食过卤肉饭吼，卤肉饭伊的肉切较油安尼吼，啊，佫有一点迄个三肉安尼吼。啊，若是台南的吼，因为伊咧拢用迄因叫做肉卵吼，就是猪的卡在边迄个皮啊，甲伊油安尼吼。所以无啥物肉安尼吼，啊，伊拢切一个较大角安尼吼。这是两个吼，你讲卤肉饭甲肉燥饭的上大的差别安尼。啊，无拢我感觉拢真好食。因为我是较唔敢食迄个南部迄个卤肉饭，就是讲伊迄个是伤过肥，所以我拢其实老实讲啊，就是讲因为迄个文化家己互相传染，嘛是互相模仿啊。甚至讲今仔伫咧北部吼，某一间真出名迄个卖伊的卤肉饭，伊一卡就是完全拢是肥肉。对我来讲就是无肉啦，拢是油了对啊啦，拢是迄个顶讲是油皮啦，拢是种遐皮啦，迄个肉卵了对啊啦。吼，所以其实我拢会问迄头家讲，头家你的卤肉饭是肥啊瘦的？迄头家拢讲啊，
我要较瘦的，讲无，阮拢全部拢是肥的安尼吼。啊，所以对，就是全部俩。啊，有的人就介意食，因为感觉讲伊卤完了有迄个香迄个羹吼，啊，所以伊感觉伊食起来是真爽脆就对啊啦。啊，亲像阮北部吼，就是敢若一块用卤的肉，有的人讲卤肉，嘛有人讲控肉。其实事实上，这就是真正是文化无共款啦吼。其实事实上讲，台湾的料理呢，有影是万底深刻，而且台湾人的料理是有够多，甚至呢是有台湾人家己发明的料理哦。究竟有啥物款的物件，遐尔厉害？咱小休困一个，确定继续来讲。有真侪外国观光客来到台湾佚佗进前呢，拢爱看迄个美食地图，讲咱台湾是一个真侪美食的国家。也毋过呢，咱台湾有真侪迄个料理呢，是台湾在地家己发明的哦。即要请教到咱的周老师，听讲迄个温州大馄饨，抑个迄个蒙古迄个烘肉、蒙古烤肉，听讲伫咧温州、蒙古这两个所在，拢无即项菜式这款做法，敢真正是安尼？因为咱来讲，咱福建这部分吼，咱敢若食咱叫做边食，吼，啊，这是其实共款的物啊吼，咱叫边食，啊，因咧若是，譬如浙江的所在吼，北方的所在，因叫做馄饨，啊，若是东东吼，因叫做云吞无吼，发音共款啦吼，云吞甲迄个馄饨发音差不多啦，啊，是因的小人写发音像无共安尼吼，伫迄个四川因叫抄手，迄个可能伊包的迄个形状安尼吼，啊，其实拢是共款，就是迄个是种皮包米皮来包迄个肉呢，对吧？吼，啊，现在有温州大馄饨吼，尾啊，我是推断吼，因为阮家人有真侪迄个温州人，较早即马佫有温州料的迄个地号名吼，就是像日头日本时代，家人遮有需要迄个码头的工人，也是迄个煤矿吼，啊工人吼，啊有迄个日本有去温州遐吼，招一寡人来咧。即种做工人安尼吼，啊就真侪人安尼住在遮去个温州料的店名，啊有人推断讲，我记得别人是家人朋友是温州人吼，伊推断讲可能是有的人家人遮出世人吼，要为这馄饨要摕去台北卖吼，啊挑到做到大粒的，吼，啊个后面叫做温州大馄饨，吼，啊这是比如讲变到台北有只食着，馄饨做到大粒的，吼，啊这算讲是咱台湾。咱就发明出来呢，好像咱温州人无济，足少的。是。对，也安尼要想到拄仔录一个问题来讲，迄个蒙古烤肉吼，其实我细汉的时阵吼，我会有印象当中迄个蒙古烤肉就是讲吼，遐物件拢摕一个敢若一块铁片安尼顶头安尼，炒，这到底是谁发明的？这发明人家就讲啊，伊讲这是我发明的，敢若一个相声的人吼，伊讲伊发明的。这五三对。对，嘿，吴兆南吼，伊讲伊开一间店吼，啊，这做法是伊发明的，啊，伊讲伊遐本来讲要合作是叫做北京的啥？北平的北平啊吼，北平烤肉，啊，要讲迄个时代，惊讲伊是啥物吼？禁忌吼。嘿，禁忌，啊，怎么甲写蒙古安尼？哦，啊，这反正台发明，伊这甲蒙古完全无关系嘛吼。啊，这做就是讲伊拢像肉真济嘛吼，啊，你家己拣啊，啊，拣啊调迄个师傅甲你炒呢。啊，这嘛佫有，啊，佫愈来愈少啊，嘛是抑佫有安尼。大学吼，伫咧中部读册时阵吼，夜市啊拢有，啊，所以伊拢迄阵就是夜市拢流行济，就是一个人互你分一个碗公，讲迄一个碗公安尼一碗是100，吼，啊，伊个菜在你个，你要贴偌悬？拢会使哦，吼啊，就是拢家拢家己做，家己炒菜就对啊，吼，就是迄个时阵最流行迄个叫做蒙古迄个烘肉啦。即个代表可能佫有2、3间嘅餐厅嘛有去卖这，嘿，啊，拢互你食较饱呢。食较饱安尼。啊，然后我顺续过来请教老师吼，就是讲咱台湾有一个菜式啊，吼，台湾家己发明的这菜式，比如讲川味牛肉面，吼，即个四川烤味的牛肉面，还佫一个叫做五更肠旺啊，就是真侪迄个99块迄个现菜。店吼，拢有卖这款店，这款菜式吼，究竟这为什么会出现这款的菜式啊？川味迄个牛肉面吼，红烧牛肉面，伊主要就是有一个豆瓣酱啊。哦，啊豆瓣酱是迄个四川人的因做的，因家乡的面啊吼。啊，听人讲是因较早你咱较早的空军吼，伊的基地拢是为四川来过来，吼。啊，伊可能其咱高阳的迄个所在吼，吼，啊伊怎啊去遐
往去做这个豆瓣酱，哦，啊，可能总像有牛肉，啊，同甲牛肉夹做伙吼，啊，伊总啊就出现讲这个川味牛肉面安尼，啊，所以讲是咱台湾才出来物件呢，对，所以其实真侪迄款，就是讲咱英国讲迄个贯村的迄个菜色啊，吼，其实伫咱台湾一个所在，真侪在拢有一款，就是较属于迄款贯村迄款特别的菜色吼。比如讲，迄个所在有特别多伫咧卖牛肉面，来讲迄个所在有特别卖多吼，伫咧卖迄个包仔馒头迄个所在。是咯，因为咱较早台湾食牛肉可能无遐普遍吼，啊，用这个牛肉面来足流行的吼。吼，即摆大家要食牛肉面，变讲你会使讲台湾。是讲是种咱台湾的有代表性的面类安尼吼。对。啊，甚至讲吼，咱台湾人吼发明迄个食的物件吼，甚至讲有迄物件是拖到别国家去哦，甚至有的国家甲因提出讲反抗讲，某一项菜色毋是阮的迄个在地菜色吼。听讲有一款物件叫做月亮虾饼吼，做敢若圆圆的虾仔饼吼。老师，为什么咱台湾会发明这款物件咧？每一种菜里面，台湾家拢有经过咱台湾的那叫台式化吼。哦，比如讲日本料理，你会感觉跟日本食有小可无共。比如讲咱台湾的迄个我久咧吼，一种叫做咱台湾叫做 mayonnaise，哦，那美乃滋吼。你若去比较美国的、日本的，跟咱台湾都无共款啊。无共款。你知什么无共款呢？因为伊这 mayonnaise 吼，哦，伊叫就是 mayonnaise 吼，伊美国甲欧洲吼，啊甲日本拢教育原来吼，伊拢爱放迄个蛋黄吼，所以伊放诚济迄个蛋黄，所以伊嘛为了合作蛋黄酱安尼吼。啊，咱台湾遮吼，咱台湾两放是放规粒安尼吼，落去，含两小拢放落去。所以伊食得无啊黄安尼，啊咱台湾佫掺糖安尼，啊所以咱的麻辣是较甜安尼，这属于咱台湾的口味安尼。对，啊所以你讲迄个麻辣乳吼，就是讲伫咧南部地区叫做白醋。白醋迄是家己叫白醋。所以就是我迄时阵嘛捌写过一个迄个网络文章讲吼，一个白醋吼南北各表啦，就是每人讲一个白醋，像北部的白醋就是南部的生醋，啊所以因会讲白醋就是咱北部讲的迄个美乃滋麻辣乳。啊，讲到这酱料各个的部分哦，我要先请教洪老师，就是讲咱台湾菜色有一款叫做五味酒，吼，五味酒内面其实就是蒜头、姜，啊，佮上加一味迄红红色就是卡玛豆。其实咧台湾使用这个卡玛豆的迄历史其实无久呢。是毋是当请洪老师甲咱简单解释下，讲迄个红个卡玛豆吼，咱用伫咧菜色这部分，这历史是偌久啊？哦，咱所理解是讲迄个塔玛豆吼，迄个全部个18世纪吼，也毋是主食啦，咪主要要食吼。特别你看，真个塔玛豆拢是安怎，咱有都从海外转来，迄水手放屎放落来生落来迄咋？煮安尼。啊，所以你看咱来拜拜袂使拜塔玛豆。袂使塔玛豆。我说塔玛豆一般是讲伊是垃圾，啊，有人讲塔玛豆有毒。塔玛豆有毒。但是后来毋知这慢慢啊，算可能像迄个有可能国外有人哦，所以你本来唔敢食，后来敢食，主要是咱台湾韩国国外有什么款的比如有遐你掠鱼的转来对无？安尼款鲍鱼落咧食。我想应该是安尼。哦，安尼才开始才有这种将塔玛豆做汤味。哦，做塔玛豆做汤，啊青那个用个青椒去足油代志。所以讲，你讲，咱讲迄个头毛豆酒嘛，咱讲ketchup 嘛吼，ketchup 是英语的 ketchup， 对，哈啊日本人叫 ketchup， 哦，咱台湾叫 ketchup 吼。我伊历史可能为19世纪了吼，因为这爱工业的科技甲做会出来啦。啊，而且咱讲，伊咧美国一下只研究讲，伊先啊叫做 ketchup， 吼。伊讲其实是咱福建话吼，咱第一种叫鸡汁，有听过无？哦，我知。那个是不做鸡无？啊鸡无迄咸咸无，鸡有迄个汁嘛吼，伊叫鸡汁。鸡汁是敢较早的豆油嘛，伊历史比豆油搁早啦。哦，伊海比你用海比的海产，甲盐甲落去试吼，啊伊就有汁嘛。迄个敢咸咸咧煮菜用的，叫鸡汁。就敢若迄个咸鸡迄个汁。鱼露、鱼露迄共款的意思。鱼露是伊。拢用鱼做的，啊你若用蚵仔做，伊拢叫蚵仔鸡，吼，什么加什么迄落什么迄落虾鸡吼，啊伊的汁叫鸡汁，吼，啊为了讲鸡汁就是伊用伊的 ketchup 就是为这鸡汁来，因为这是差不多
是英国人甲荷兰人吼，为咱这福建也是咱这台湾这鸡汁吼，摕转去欧洲安尼，啊这名叫鸡汁，啊种老店面遐，所以讲伊用这种酱哦，伊拢叫鸡汁。ketchup 安尼哦，啊上头是可能是在更鱼海产，啊尾啊变做迄个你讲伊的核桃酱，啊到尾啊变做番茄酱啊，哦，因为伊的使用的学者研究讲是哦，伊可能伊的 ketchup 是咱讲的鸡汁。对，啊讲到这个酱料这个部分吼，像各地头拢有家己迄个始终的迄个老式的老主顾吼，伫咧固守因心目中唯一的酱料，亲像迄个家人完整。台中吼有迄个东泉吼，啊，就屏东的金祥吼，即每一个人拢讲吼，你5日食肉粽吼，绝对一定要温什么酱，只要唔是温阮在地这酱，你就是背骨的，你就是贩毒。台湾哪有这么这特殊的，就是讲哦，迄个咸金仔酱吼，会当做甲安尼吼，会当讲吼，比如讲台中，我因为在台中读册嘛，每一间店啊桌仔顶一定爱放一罐迄个东泉呢，无讲迄间店咪讲迄间，迄就是唔是台中味，为什么咧？我感觉吼，因为这所以讲伊这是。这酒的历史吼，可能真早吼，因比咱除了即摆做，你讲我做全台湾市场拢有嘛吼，迄阵阵可能较早吼，无迄个大公司讲我要做全台湾的拢有的吼，啊，所以伊落去发展伊每一个所在，伊发展伊家己的特色，啊，譬如讲，阮家人的，你讲黄球酱吼，因为阮家人是。真是有是真是搁咱日本人吼，所以伊落去做了米索，哦，伊家种地的，伊仲为这个。为了环境嘛，甲个米索套做的吼，啊，这边阮家人足特别的吼，所以阮家人伊个环境哦，就是阮拢叫做马路啦，爱在日本马路景，哦，就是伊特别的，阮家人是用迄个环境嘛，甲套迄个米索，吼，啊，我食过北港的吼，哦，伊那敢若生产土豆吼，伊环境落去套土豆，我嘛感觉会歹食，袂歹食对。啊，可能伊每一个所在有因家己发展，真早就有啊，啊尾仔就怎啊留落来，啊虽然我即摆有一寡，即个是咱全台湾上的迄个辣椒酱吼，啊不过原来嘛是拢个甜安尼，啊，变做是因地方的特色安尼。今日最后一个问题就是要请教洪老师跟两位老师吼，就是讲，恁出这本册吼，就是食的台湾史，为什么迄个时阵洪老师你会想要用食的这个观点来切入去看这个台湾史咧？啊，我毋是讲咱迄个啥，咱来讲台湾史，我本来咧教学生讲嘛，讲台湾史内底无味无素，佫无影无咸。佫无性，比如咱来看伊讲以前历史拢乌白嘛，啊，人古早是要哪食什么饭，啊是要哪点火，要哪个，无人知。啊，主要是安尼啦，因为我家己家庭有出作问题，我爱家己30多年爱家己煮，啊煮到现在嘛，迄个头老师拢讲我煮的足歹看吼，啊但无要紧，我一面煮就想讲，古早人是安怎煮物件。会演变嘛，会演变，包括囡仔时代食的，甲现在食的无啥共款。所以毋知讲，咱是毋是咱透过啥有食到味啊，有食到味。特别我像阮较庄脚囡仔咯，若个差不多5、6点哦，哇，规个庄头哦，规个庄头拢迄个炒两个味啦哦。是讲有人有麻油鸡味出来哦，我就知影什么人有人生囝啊。所以阮用味会咱看出生命。生甲死拢出来。你可能讲食的拢是讲这偌好食啥物啊？我是讲，你若甲历史放做位吼，你讲有一咱讲伊脉络化啦吼。譬如讲阮也回讲米吼，但古早米甲即摆米有啥无共？比如你讲小麦米吼，那是安怎演变的？要发现讲哇，咱头拢是讲胖是日本人引来台湾的吼。对啊，王老师头出来讲，哇！你荷兰时代，荷兰人就请咱台湾人去做迄个面包师傅，叫做出来迄个胖，讲迄个胖是其实荷兰人就有啊。然后我接触味啊，你讲可以卖的话，再讲这面是安那演变的咧。嘛台湾较早酒是安那来安尼，古早安那变较真嘛。我这接触味一个卖的话，刚才讲咱台湾的
饮食的历史吼，其实嘛真久长啊咧。对。要讲到咱台湾人的是有毛食甲脏水，无毛是食甲凊腿。讲到这个食物件为内面的含义，原来这个历史就踮咧身躯边。也今日感谢分两位老师呢来到现场分享遐尼济，互咱咧食的台湾史变甲有无共款的香味。感谢老师，多谢。多谢大家。也邀请到咱的观众朋友呢，游玩共一个时间，伫后礼拜时阵呢来收看《这是台湾款》，我是嘉豪，咱再。多谢老师，感恩，多谢。